执子之魂，与子共生。你在吗，亲爱的恶狼？我在，小羔羊。你悲伤吗？是的。是种什么感觉？一次没有收获的漫长狩猎。每个故事的相同之处是什么，亲爱的恶狼？他们都结束了，我看到了水，那个叫眼泪。我的，我们的。我们有多少岁了，羔羊？比那些足迹早已消失的人们还要年长很多岁了。我记得每一岁的时光。他们已经忘记了我们了吗，羔羊？大家仍然知道我们。时机到了吗？我们很快就会从这次暗淡的睡眠中苏醒了。我们还要一起待多久？比永远更久。羔羊所到之处，必有恶狼随行。